架是干这个啊，就是架这个，哎呀这个的。今天下午原因确实有多种，有可能他们的技术或者他设置中的温度或者那个离析机是吧，或者他们压模的时候硫化的时候也有问题是吧，开模的方法或者那个也有存在。那现在呢，客户一句话有问题，那你怎么说？你虽然说了那么多，他说你的胶膜有问题，怎么搞？这个不受影响吧？这玩意儿没有事，能出内膜就行。照再给他拿点，出不来。出货就可以了。不是，那个挡着那男人他也。三十膜熔掉了你怎么数呢？那在地下也摆吗？地下摆就是要摆出来。